一把抓。好，女生呢在家里就是一个你知道，像是一个全方位的一个妈妈哈，又是一个好媳妇儿、好太太。但是事实上，我们不止全方位，我们骨子里就是一个工具人。家人要我们做什么，我们有求必应，也就养成我们家里的人似乎都变成有一点点，像是讲好听一点啦，就是他们像是伸手的大爷，但是讲难听一点，就像有点残废一样哈，是不是我们养成的呢？我们今天现场有4位女性哈，就3位妈妈，好，我们就来听听看他们家里的人到底是什么样子呢？好，我们欢迎还没有结婚的家医科医师陈欣寐医师。嗨，大家好。是，所以你基本上你会把你老公养成一个像什么都不能做的残废吗？其实我是那个残废的小孩啊，你是残废的小孩啊？对，其实因为我妈就是属于那个全能的工具人，所以呢，其实我在小时候我们是不会煮菜，不需要去洗碗什么，我妈都说你去念书就好。对，她就说你去念书，什么事都不用做。然后我到进大学之后，第一次呢，我就自己想说就煮一点东西，然后那时候我就很怀念我妈煮的蛤蜊汤，所以我就开始弄完之后，我发现我味道好像法式料理一样，因为吃起来有点刷刷的，我不会讲那个滋味，我觉得没吐沙啦。然后对，到第2次的时候呢，我才看到，因为我就直接要料理，他们就说，你为什么没有吐沙？我说原来有吐沙这个动作，我是真的压根的不知道要吐沙，所以我就其实这样活生生吃了不少次的沙子。那你应该知道鱼是有骨头的吧？这个知道啦，因为吃鱼的时候，因为很多外国人不知道鱼有骨头啊，因为他们都只吃鱼排啊，对不对？鸡吃鸡排。好，那另外3位妈妈看起来都非常能干，资佑姐、秋香老师跟苏菲老师哈。那我们也都知道资佑姐跟秋香老师是非常能干的，所以基本上你就是工具人。是，而且我是工具箱啦，我觉得。工具箱。对，因为呢，你知道吗？我们家所有的水电啊、瓦斯啊，什么东西坏掉哦，他们都是出一张嘴说妈，灯泡坏了，妈，瓦斯坏了，妈，马桶坏了，就是这样讲完，然后就不管了。就是有尽到告知的义务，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家所有水电坏掉都我修，然后水电呢？对啊，然后不然就是我如果修不好，我就要去找那个水电工来修，对不对？那还有就是呢，热水器，有时候你停电或者是人家断水一下，然后它不是就会熄掉吗？他们不会开耶。他们宁愿洗冷水澡到晚上我回家，他们才要洗热水，然后他们都没有人要去开。他不知道开关在哪里。是，然后他也不会开。然后呢，更可怕的是，我前一阵子很忙的时候，他们到晚上10点，他们宁愿不吃饭，都会一直问说：“妈，你几点要下班？”我说：“你要干嘛？”他说：“我们肚子很饿。”我说：“肚子饿，家里那么多东西，有水果在冰箱，有包子什么拿去蒸一蒸。”他说：“不要，我们等你回来弄。”我到后来晚上还累死了，我不弄，我没有时间煮，甚至于我叫他们煮泡面，他说那我们等你回来再一起煮，连泡面都要等我回去煮，你看。天哪，所以你真的是一家的工具人，然后你们家的小孩子、老公、公婆还好吧？公婆有时候要挂号啊，然后这里酸那里痛买药也要打给我啊。那你真的累坏了耶！就还要上班啊，你还要上班。可是你刚才索性像秋香老师、资佑姐刚刚的状况，你会怎么做？你还要回去煮给他们吃吗？还是要让他们饿一饿？我就比他好一点点而已，因为其实呢，我没有当那个工具箱啊，但是我们是半个工具人了。因为呢，那个修水电那个工作不要强，你不能太厉害，你什么都会的时候，你的戏也打弄也哈。我们家呢，就是比如说，我最不能接受就是我讲1次、2次、3次，你都还没有记，反正有妈妈在嘛，大家蒙一的在啊，那我们这里叫你来走的话，像有一次你每个月都在拜的事情，你为什么我在拜？我一直交代说。不能每个月来你们要怎么讲怎么拜这样子。时间到了吗？那个什么东西可以拜吗？那到底拜明天还拜今天？那另外呢，就是你把水果买回来，你一定会想说全家人都是要一些水果买回来，你把它放到烂你只要不切给他吃，他就不会去拿。对，包括去籽去皮，连洗都不会。然后重点就是好，我帮你切洗，弄好了。拿到前面，连叉子都要拿好。少爷啊、小姐啊，个个出来吃水果，吃完了那个水手一拿到水龙头去冲，他们也不会就搁着，对，那放着，对，放着你要拿去冲一下，或者是他们把它顶多就是拿了随便水龙头底下那个水槽一扔，可是没有油的，你随手冲不会有蟑螂，对，他们就说给佣人洗就好，问题是佣人去睡觉了，还不是老妈这个佣人要洗，对不对所以就是还有一次就很离谱。我手痛到了，真的晚上都不能睡觉，到5点多。然后呢，
12点多的时候，我老公开门，因为很痛，5点多才睡，他开门说。哎，你还在睡觉哦？已经12点多了哦，大家就是等要吃饭。假日哦，全家人就坐在那边等我起来要弄饭。啊，我们问题是你又手痛啊。对，永康街那附近很多吃的，我就没有好气，我就说，我5点多才睡觉，自己去买吃的，我就不理他们，然后赶快门就关起来，就没有声音。所以你看看哈，妈妈太能干，真的小孩真的是什么都不会做。其实他们方便。只是看愿不愿意去做，对，当然，对不对？对，好，那苏菲呢？你们家是怎么样？我本身是上班族，其实说要煮东西给他们吃是机会比较少的。不过像我们家也是家事一堆，他像回到家里面呢，他们也都是常常就滑手机，然后追剧的追剧。那像刚刚秋香老师讲的，那小朋友吃东西吃完了就放在桌上，那就不收了。那可能放到水槽里面也是放了很久，那你没有去叫他，他就不会去动。对，那也是常常都是要一个口令一个动作，他才会去做。那常常家里面就是像战场一样。是，对，就是我们如果不去料理的话，这个家大概也差不多就是毁了吧，就像垃圾场一样，因为像就是他们习惯哈，家里因为我们家里有老有小这样的，小的才5岁，那个习惯就是东西丢到哪里就会没有就是没有收回原位。对，那花标过2、3次以后，现在会了，但是还是没有收得很干净。那我个人我不喜欢说你那个东西乱丢这样。他现在会，他现在是几岁了？现在他不是我说最小的，最小的，因为你有训练，那大人你就骂小孩给大人听嘛，哦，指桑骂槐就对了，是的，要学会这一点啊，才能够维持好关系。真的哈，好，所以像欣妹，你说你小时候因为妈妈太能干了，对，你几乎到大学才会开始自己做东西嘛，对。那你小时候是妈妈3餐准备好？然后你什么都不用做，家事一点都不用做，几乎算是这样，所以我完全可以理解，就是我可以以就是他们的小孩的身份来这边做发言。没有，因为可是我必须说，现在孩子他在那个阶段性的啦，他在这个阶段，像比如说那时候我也还是蛮感谢我妈，她就觉得说你这一个阶段的工作就是认真念书啊，当然了，那个碗还是要拿回去放，你还是要稍微冲一下。但是如果真的没有，我妈就会真的把它做掉了，或者是洗衣服啊什么都是。可是当你真正进到社会之后，其实这些东西你自己要面对，对，因为没有人做，你知道没有人做就不会有人做，所以最后你还是会去做。所以他需要一个像我自己是到大学之后，一直到差不多10年20年，你才渐渐的发现，哎，这件事情你该怎么去安排时间去规划它。哦，那你会很感谢妈妈吗？你说，所以现在回娘家到底是还是妈妈做，还是你会帮忙做？这也还好，对。你知道回到家去昂班的时候，那个高跟鞋都没办法穿，连走楼梯都走不上去。那我们知道说问题的症结在，我就开始给他很注重，就是他的饮食，它里面的每天一定要5蔬果以上。所以有一个好阿嬷很重要呢。对，好妈妈变成好阿嬷。女生到了一个程度的时候，其实她在某种进化上是比男生更加的全面。自己是到大学之后，一直到差不多10年20年，你才渐渐的发现，哎，这件事情你该怎么去安排时间去规划它。哦，那你会很感谢妈妈吗？你说，所以现在回娘家到底是还是妈妈做，还是你会帮忙做？现在会帮忙做，但我们通常都出去吃，所以也还好，对，难得回去。好，所以妈妈太能干哦，真的是全家人都很依赖她。然后呢，妈妈不去做，全家人感觉就不知道何去何从，已经失去了人生的方向哈。但是有没有哪些事情是，小孩子他觉得哇，妈妈真的太万能了，所以我要求你一些妈妈做不太到的，有吗？自由姐有吗？有啊，当然一定会啊，尤其我养2个男生，那我从小就跟他们讲说，如果你们有什么愿望，有什么想法，你们的成长过程不要有遗憾，你知道吗？因为我觉得我们小时候可能自己的爸妈很忙，所以我们的童年其实不够丰富。那说实在话，我也没有太多的钱让他们说可以去环游世界，因为第一我们也不是太有时间。那我就尽量能满足我儿子，我都有跟他讲，你只要讲得出来，我经济能力做得到，我就尽量满足你的想法跟你的愿望。那我原则上因为2个小孩，我们家儿子他就说，我国小毕业我要做一件我人生当中会有很怀念的事情，所以我说哦，那你想做什么？他说我要去登山。
所以他国小毕业的时候，我让他去爬玉山，就跟专业教练去爬玉山。所以你有跟吗？当然没跟啊，爬山的多累啊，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不要跟。好，然后对，讲的冠冕堂皇说，那我们就不要跟，因为玉山他要独立，对，要独立，而且玉山还好不是太贵，我们还付得起，就自己去就好了。好了，然后呢，到国中毕业了。他说：“妈，我跟你讲哦，我还要再去登一次山，所以他国中毕业去登雪山。雪山登完之后，他说妈，我觉得他就跟他弟弟商量，因为那时候他国中毕业，他弟弟也国一了。然后他就说，我们跟妈妈讲，那时候很流行骑脚踏车。他说我们跟妈妈说我们要去环岛。哇，骑脚踏车环岛哦。对，他就说妈妈，我们骑脚踏车、骑摩托车或开车环岛这样。那开车第一我可能会累死，然后呢骑摩托车当然是不可能嘛。那唯一能选的就是骑脚踏车。所以他邀请你一起吗？其实人家没有邀请我。但是我觉得他们自己去我也不放心，所以我就决定妈妈跟你们一起去环岛。所以你去环岛，我骑了7天呢，很厉害。我真的有去环岛骑7天，每个人都觉得不可思议，但是是真的。哇！而且你知道我是光过敏的人，你看我包的跟什么一样。哇！而且我们从嘉义往北部骑到花莲，骑到台东。我记得我骑到新竹的时候，我中间因为在购物台上班的关系，我还回来。他们那时候档吗？对，我还回来上班，我上了1天半。因为他们那时候刚好骑到台北，然后他们去骑那个福隆那一边，那一天我没有去骑，我就去上班，然后把那个礼拜的班都上完之后呢，我记得我晚上又坐火车去罗东跟他们配合，然后跟他们配合之后，隔天又往宜兰花莲那边骑去。好认真的妈妈哦！可是你跟他骑了几天，你不会觉得说他们应该 OK？ 你干脆回来休息个几天，等他们回到台北再说。不，因为我觉得小孩的这全部的记忆里面的照片都要有妈妈。我觉得应该要有这样，而且骑下来其实很多，我后来有发现呢，其实陪他们去骑也蛮好的耶。因为很多台湾的那一种那单车步道是我们真的一辈子都不会去到的，其实也还蛮不错的。那他们对于妈妈居然陪他们完成这个事情，他们有什么回应？他们觉得很酷。而且他一直觉得，而且当我在骑的时候呢，我是里面最后的那一个，因为我是一个完全没被训练的啊。那你真的骑这个环岛是要先训练一段时间，你才能开始上手的，不然你身体状况会不能负荷。所以你知道我有多可怜吗？你知道回到家去昂班的时候，那个高跟鞋都没办法穿，连走楼梯都走不上去。那时候你就会发现。我2个小孩，他就会骑在我旁边，因为我是最后，他会照顾你，他开始要变换角色喽。对，然后呢，他在下坡的时候，他们小孩子就会冲嘛，冲下去之后呢，他会再往回骑回来，看妈妈有没有跟上。对，那个时候我其实觉得，还是有点被照顾到的感觉。终于，但最后几天的时候，他就说：“妈，你真的很弱，你可不可以快一点？我们大家都在等你。”因为大家骑太快了，真的。不过讲到这个，我就想到妈妈是神啊。我的妈妈是真的照顾我的部分，都是以说就是功课，只要是什么事情会挡到你功课，她就把杀无赦就对了。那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刚换新家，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觉得我的桌子不够高，或者椅子不够矮，我就跟我妈讲这件事，我也没有很在意。有一天回家就发现。为什么我的椅子变矮？我椅子是木质的椅子，就椅子变矮，我想换一把椅子嘛，我就仔细看，没有换啊。后来我就跟我妈说，为什么我椅子变矮？她就说她是只能骑摩托车，她就骑着摩托车扛着这个椅子去工厂，请她把它锯掉。哇塞，好厉害！讲到这个我才想到神力女超人，真的是，我还以为妈妈去买了一个锯子回来，直接把你的这个椅子下面锯掉。其实当妈妈都很厉害，当妈妈真的都会很厉害，当妈妈不可能的事都变可能，就是神力女超人，真的就是怎么样都会扛着啊。对，像我们家那个小孙女哈，她生出来的时候，那个脐带血的跟她检验说，哇，她很好，没有过敏。那我就很开心说，哎呦，这个媳妇她怀孕的时候，我给她吃对东西。结果呢，6个月、第7个月，她就一个全身的一个异位性皮肤炎就发起来，然后有一些皮肤科也说这个1岁就好了，可是她花到没有办法睡觉。那后来医生呢，带大一点的医院，他判断说，原来她是异位性皮肤炎。那我们知道说问题的症结在，我就开始给她很注重，就是她的饮食，她里面的每天一定要5蔬果以上，然后呢吃的东西呢就是要给她分配，今天鱼啊，明天肉，就会这样子把它分配好。所以她到现在她长得很好，非常好。我感受她在同年龄里面呢，她算是很高的。所以有一个好阿嬷很重要。对，好妈妈
变得好阿嬷，那你不会觉得你超凡很多哦？对，所以我才说妈妈能够分担一点，就是假日哈，尤其有一些现在过敏儿太多了，一些妈妈们只有知道说我每天往医院里面送，可是她的日常生活饮食当中，你真的要去注意，像我们那个就有花做那一次，对，像我儿子也是，他也是一个严重的过敏儿，那他有肠燥症的问题，那每次遇到一个考试的时候，那早上起来就是会拉肚子，那还有他鼻子过敏也很严重，那晚上都是面纸几乎都用掉一包，你起来真的房间真的像乱战场一样。那像我女儿啊，她本身就是那个马偕医院追踪的过敏儿之一，她很严重，然后又包括她现在是青春期的阶段，那又爱漂亮，然后也怕说怕变胖，所以在饮食方面呢，他们都像现在小孩子都喜欢吃肉，那蔬果都吃不多，对，那所以在这个方面我蛮担心他们在饮食方面的一个均衡度的不够。所以你看妈妈担心很多，所以像陈医师，你应该常看到很多很担心的妈妈吧？我们看到很多是属于全方位性的，就像刚刚秋香姐或自由姐或者是苏菲一样，通常现在的女生，我觉得她不是只有这3项，她还有另一项都工作。我之前有印象很深，我有一个病人啊，她进来的时候，你那个气场一看就知道这个一定是那个事业女强人。气场，那个气场进来，那个衣服那个 cos 就是，然后我看她这个样子，她就带着，她就说赶快进来，赶快进来，就来了一个她老公，后面再来了一个婆婆，好，然后她就说2个等一下一起看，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在看诊的过程，她大概接了有3到4通电话，其中几通是在讲这个上班要命令下属做的事，其中几通是小孩子要接去哪里的事。这时候呢，中间我都会问这个先生跟婆婆病史，问一问的时候，那个先生或婆婆都是这样看着我，然后那个妈妈就会说高血压、糖尿病，现在有在吃什么药，让我想说，你什么头脑可以一口气放进不同的规则？可以啊，真的。然后那时候我真的就觉得，女生到了一个程度的时候，其实她在某种进化上是比男生更加的全面性。可是她婆婆没有讲话哦，就是可能会想一下，在想的时候，这个算孝顺的媳妇，就会比这个老公、比婆婆本人都更记得自己的状态。因为有些老人他碰到医生，他不会跟医生讲，对，其实真的是不会，他会突然吓到或者是紧张，像我妈妈也记不住。那他们那些药名他也没办法记。对，而且他们有的老人家都吃了10几颗药啊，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女生在到了一个阶段的时候，她的这个压力啊之大，然后她是我不讲工作，我叫做自动机器人，就是她可以头脑中调出各种精准的资料，真的是蛮厉害。而且你刚刚讲那个案例，我就想到说，这个妈妈已经开始在指挥各种各样的事情，而且搞不好等一下回去还面对一个很大的会议或什么的。对。应该要，搞不好他还说，医生，我睡不好，有没有个什么？当然啦，让我睡好一点可以。所以你看，在这个年纪上哈，通常在40岁的这个妈妈，她会在因为肾上腺素跟各个这个要求上，她会直接到个高峰。对。可是通常经过了一段这个压力之后，很多人在50岁、60岁，其实他的身体、他的心情状态，还是会多少受到一点影响。是吗？哈，好，所以讲了小孩就要来讲老公。小孩依赖我们，我也蛮甘愿的。老公又要依赖我。这件事情该怎么办呢？他除了会坐计程车之外，跟自己开车，他其实他会做，可是他不想去做。我3不5还要兼司机，你知道吗？所以我以后还可以去开 Uber。我跟你说，哇，路还很熟嘞，是真的。我常常跟他开玩笑说，老公，如果我先死了哈，我先走掉的时候，你连觅食的能力都没有。他从来没有一个人去买1餐饭回来吃，从来没有。如果说我们要吃饭要排队，你就先。是这样子。对，我老公也是。所以讲了小孩就要来讲老公。小孩依赖我们，我也蛮甘愿的。老公又要依赖我，这件事情该怎么办呢？对，亮哥，小亮哥是安诺。所以我今天一来就跟你说嘛，小孩好不容易养了会大，对不对？那老的就不会大了啊，他就在那儿，你知道吗？而且我那个老公他就10年如一日的稳重如山的在那儿，这就一整养太好了啦。不，你知道我真的就是把他宠坏了，我觉得，你知道吗？他现在他除了会坐计程车之外，跟自己开车，他其实现在会练习做一点点捷运。其他某些地方他一定要你在。
你要接送他哦，对，不然他就坐计程车啊，因为他觉得我找不到路，我就坐计程车。那计程车就是要花钱啊。有时候他说，哎呦，计程车这样我来回要花500-600块，他就在讲给你听啊。因为你就是要去载他，不然他就要多花500-600块。所以我3不5时还要兼司机，你知道吗？所以我以后还可以去开 Uber， 我跟你说。哇，那路还很熟嘞。是真的。而且你知道我老公已经夸张到什么地步？像我前一阵子已经很忙，然后他默默的去参加一个那个5星级主厨的餐会，那个餐会要先去汇款，你知道好麻烦。你要去吃一顿饭，你要先去汇款，然后跟他讲你要吃什么，那你这些都要用 email， 那他不会用，然后他就说，我跟你讲哦，有收到信要去汇款，你要去汇，那我就很忙，你知道吗？然后3天后他就说你汇了没？你有没有传简讯回人家？马上抓当秘书，你的后面应该还要打我吧？你只是为了要去吃一顿饭，我要跑银行去汇款，我还要去传简讯，我还要去传 mail， 还要跟人家确认菜单，我忙不忙啊？真的。然后前2天我们家厕所那个百叶窗坏了，其实它只是线久了，其实它会有一条线会卡住，坏了。然后他就说，厕所那窗帘坏了。我说，然后呢？我说你就把他在暗示你啦，对，我就说你把它转开，让他知道风会进来，我要去演一次给他看转。然后他说，可是找人换呢。我说哦，然后他也不管我。其实你这样做法才是对的，是因为你就不要马上再去解决。对，我也练习了3天后都不理他，但3天后那个窗帘还是坏的，还是坏的。然后他就问你说你为什么都不找人弄？那你一定抓狂。不，我就跟他讲说，王先生，我当天已经找人弄了，你现在眼睛都有火。礼拜6、礼拜天人家休息，要礼拜1人家才能剪窗帘，礼拜2才能来装，所以最快你要礼拜3才有新的窗帘，这样可以吗？哇，所以啊，老公真的是被你宠坏了。那你如果说，请问王先生、王大哥，你可以自己去找人来修吗？他说你敢这样讲吗？就找自幼姐。对，他说那你给我电话，那我还要再去找电话簿，还不如我自己打电话。然后他会问我说那多长几公分，我还不如自己去，那还是我要去量啊。请问一下这个妈妈，你嫁给他的时候你是个美少女那你嫁给他的时候你应该是想说这个大哥可以照顾我啊。对。但是我老公曾几何时变成这样？对，我当初也是这么想，但是他有一个本事，就是他什么都不会做，但他都会找别人来做，所以他会讲说那我们去找一个做窗帘的。那比如说这个窗户有点卡住，他说哪一天我们去找一个做窗户的。我知道问题所在，应该是说女生的会去算那个经济效益，比如说这个窗帘你自己打电话请人家来换，可能是多少钱？1000块。对呀。可是如果别人要特别从远处来，可能是4000块，他就觉得如果自己多打这通电话可以省3000，就这样做。可是男生可能就会一个直肠到底。所以有些男生觉得省掉麻烦，对，能够花钱解决，对，他就这样 OK。是，对。但女生头脑中赚太多啊，家里的什么开销一堆，他就想省钱。好，所以你看家里小孩又这样，老公又这样，该怎么办呢？那秋香老师就知道他很会做菜嘛，然后很会照顾大家吃的，所以老公也不太做。没有，他会顿一下，嘴巴做。其实他会做，可是他不想去做。儿子也是会做，不想做这样。那以前我们开餐厅的时候，现在餐厅收起来，开餐厅的时候中餐都餐厅师傅会煮好的嘛。那现在没有开餐厅的时候，我本来只有煮晚餐哦，现在中餐也要煮。有些时候呢，我就说你1-2个人、2-3个人吃就随便中午外面吃，那晚上我再买回来这样子。可是呢，有些时候像儿子女儿会说妈妈你煮的比较好吃了，外面还要这么热，还要等这样。但是我老公更好玩，就是我常常跟他开玩笑说，老公，如果我先死了我先走掉的时候，你连觅食的能力都没有。他从来没有一个人去买1餐饭回来吃，从来没有。我跟他结婚到现在几年？快40年了，从来没有自己买便当回来哦。他会偶尔就是出去运动骑脚踏车，会买几个水果回来，我就跟他拍拍手，因为毕竟你还会买东西这样子。那他很少就自己去买吃的。那他就是如果这个要买的时候要等10分钟、15分钟，他就再见，他就不等了，完全不等。对，然后你就是你就如果说我们要吃饭要排队，你就先有一个人去排，时间到了你再过来。对，这样没事这样。对，我老公也
也是，他说你就5点10分你先去排队，然后我6点半下班过来。对，然后那个明明对，我们家老婆的时间都不是时间，就对了。那我们家都我们在一起嘛，住在附近嘛，就在捷运站旁边，从我家到捷运站3分钟。那我们要到的地方吃饭，它也是捷运站上去就到了。比如说像南京西南西的那个星光，它是不是下了捷运电楼梯就到？不要，这要计程车到门口来带。转弯就有捷运了耶！不要，对，所以连我们家的那个邻居哈，要请他吃饭，他们都觉得很好笑，说，还要真的要叫个车子。我说车子几点到楼下会等，我们就下去就好。然后邻居就会觉得说，这捷运都高啊，那你都会开得起。问题是，他不想等，对，所以他连买那个东西的那个怎么讲，本能都没有了。对，所以你这样说，你去买一碗牛肉面，去买一个什么煎饼什么的，他情愿在家里都没有东西吃了，我来泡一碗面，就会这样子，是这一种人。所以我一定要，就是真的是已经是老爷了呢。对，是，只是没有称他员外而已。所以像苏菲在家里也是你照顾全家大小的健康嘛，对不对？我们家就真的我称呼他为老爷。我老婆的时间就等于是老公的时间。对，那因为像我老公啊，他因为也是工作的关系，那他常常是外食，那外食他又喜欢吃肉，那吃肉那蔬果几乎都不吃。那还有就是说，他常常就是会有一些肠胃上的一些不舒服啦，还有像便秘啦，或者有时候会拉肚子，那造成他肠燥症的那个发作。那常常啊，其实像他真的是个老爷，他们水果就是我要消耗，然后送到他面前，也是一样啊。徐亮老师刚刚讲的，你如果不去弄那水果烂掉，他也不管。对，还有些时候我们很用心在做事情的时候，比如说像我手痛，我买东西，因为我们家人口很多嘛，7、8个人吃饭，还有些时候要买给我妈妈，这样买很多的时候，我们就拎了很重回来，然后现在又很热，然后基本上说你不是手在痛，你喜欢那个寒谁？你们大家都要吃，那没有人帮忙，那没有人买，这到底谁要吃？我会长翅膀会回来吗？对不对？很会讲这种话，他讲没有人叫你买，你买那么多干嘛？不然地上会长出水果来吗？我们家那个菜会从天上掉下来吗？他们真的都会觉得他自己会生出来耶。像我老公啊，他就是因为工作的关系，都是2、3天才能回到家。那在外面呢，饮食方面他又喜欢吃肉，那也不喜欢吃一些蔬菜水果，那水又喝得少，而且你又看不到他吃什么，对，我根本看不到他吃什么，又担心他的饮食方面又不均衡，所以我都会帮他准备一星期的益生菌带在身上。那他都会在朋友面前吃啊，那朋友都其实还蛮羡慕他的。他到底是吃了什么，让他改善他一些状况？像比如说他之前呐，会有一些臭屁啦，或者一些肠胃道的问题啦，或者是说口气方面的不好这样子。那朋友就会问他说：“那你到底是吃了什么来改善这个部分？”所以你看女生真的很会想老公都没有想我们到底这几天要吃什么，我们就整天想说他吃肉没有吃蔬菜，他有没有想过我们没有吃蔬菜嘞？对，没有，因为我们讲太多老公的坏话，还是要讲一点他的好话。像我老公就会泡茶，每天强迫我喝茶，泡茶给我喝。如果我发烧的时候，他会先摸摸我的额头，然后帮我煮粥，帮我这个不错，弄一个这个有加分，所以呢大加分。你这40年值得了，所以要发烧才有茶喝哦。没有茶是每天会有，所以要发烧才有那个炖粥啦。很多老婆都说下辈子不要再嫁给同一个老公，我还是可以接受的。你还可以接受还可以接受。你美拜呢？只有姐下辈子还要不要啊？下辈子我考虑一下吧，我好不好当男生去啊？交换一下就可以接受哈。好，所以我说女生的角色是多元，而且我们都希望做到好做到满。所以我们刚刚讲妈妈的角色、老婆的角色，我们还有一个角色啊，叫做是媳妇儿的角色。他们所有的事都是我的事啊。连小姑要回来要买棉被也是我的事啊，要换枕头也是我的事啊，挂号挂不到也是我的事啊，都是我想帮你开2集哦，就是上跟下。我跟你讲，这个事情好多，我公婆绝对不是最麻烦的。益生菌在补充，很多病人都还问我说，益生菌到底哪一个牌子？对呀，重点就是说你不要单一的菌种。其实我蛮推荐这一款6+1的益生菌，它本身有专利菌，那专利菌它是耐高温、耐胆盐跟耐胃酸，高温70度以上它还是有一个很稳定的，所以它不用冰箱，它这样子就有一个20亿的新兵。对。女生
色哦，这是多元，而且我们都希望做到好，做到满。所以我们刚刚讲妈妈的角色、老婆的角色，我们还有一个角色啊，叫做是媳妇儿的角色。媳妇儿有没有公公婆婆很依赖你，或者是说，其实公公婆婆他们婆家的事情，因为老公比较没办法去，你知道处理，所以我们就会插手。然后到最后就变成我们自己的事情，有没有这样子呢？是啊，一定是这样啊。尤其我跟公婆住，一定说他们所有的事都是我的事啊。连小姑要回来要买棉被也是我的事啊，要换枕头也是我的事啊，挂号挂不到也是我的事啊，都是我的事啊。我好想帮你开2集哦，就是上跟下。我跟你讲，真的是太多了。我公婆绝对不是最麻烦的。你不要忘了，我还有爸爸妈妈。对，还有爸爸妈妈。对，而且我爸爸，因为我爸爸就是比较任性的那种爸爸，因为他以前也都是在拍戏。对。然后呢，他一直以来身体就是胖胖。那他前2年有得了糖尿病，就是本来其实可能就有遗传呐，他只是发出来了。对。然后因为我们几个，我有一个妈妈，然后一个妹妹，一个姐姐。那我们几个女生其实管控她管控得很严格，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生那么多女儿也是倒霉啦，就是这个不准她吃，然后那个明天控制她说你有没有量血压，就一直关心。你今天晚上有没有量血压？对，因为我们就生怕她吃错东西，因为我真的男生哦，你没有办法控制他像我爸也是很爱吃肉，他就是狂吃肉，他都觉得没吃肉没有体力，然后他现在其实快80岁，吃那么多肉。我们还是希望他要吃蔬菜，对啊，因为他以前拍戏他就有那种便秘跟那个痔疮的问题。那前一阵子他要吃一点荔枝芒果，整个上火，你知道吗？而且又甜，糖尿病的人对就不行嘛。然后就变成上厕所上的不好。那我了不起的妈妈就来，其实我妈很关心他，然后我妈每天都做料理给他吃。可是我妈知道他要吃很多的蔬食，可是老人家就不吃，那我妈妈不是说你的家嘛，你要吃啊，这样她不是他就会打电话给我，他宁愿打电话给我，先跟我讲半个钟头，结论就是你要跟你爸讲他要吃蔬果，不然他上厕所上的不好，不然他肠胃道蠕动会不好。他先把我念了半个钟头，然后其实就是要叫我打电话跟我爸讲，所以我每天都在听我妈讲半个钟头，完了再打电话跟我爸讲你要吃蔬果这样。那有时候我妈打电话来抱怨了半天，讲了半个钟头40分钟，你就说妈妈你的重点是什么？买酱油。其实他只要叫你买酱油，但是他就要先讲一堆说最近我吃的酱油都太咸最近买的都不好吃不然看到了就很贵，就讲一堆这样，要个铺陈嘛。对，因为妈妈其实每天在家里，说实在的，事情也没有很多。然后除了说爸爸跟他大眼瞪小眼之外，他就是找小孩聊天诉个苦啊。我跟我妈讲说妈，你就直接跟我讲你要买酱油就好，不要讲那么多。不然我要跟谁讲你是我女儿，我不跟你讲，我要去跟谁讲？那好吧，那你就只能听她讲。真的，但是其实，在以一个医生的角度来看，然后我觉得其实儿女孝顺父母亲，这个是天经地义。不要讲媳妇，我说大家都是哦。为什么？其实我们之前真的很多的老人家像我们刚刚就有提到，老人家进来门诊，他其实不太清楚自己吃什么药，他也不知道自己有什么病。我们之前就有个老人家，他送到急诊室，他是因为晕倒，那因为头已经撞到了那个桌角。天哪！他进来的时候是脑部已经有出血了，那时候进来是蛮严重的状况。那时候我们就想说，怎么会突然昏倒？是低血糖还是什么什么？后来才知道，这个阿公他其实之前都没有生病，所以家人很放心让他独居在家里。然后呢，有一阵子他就不舒服，他就去了 A 诊所。那因为一个不舒服，一检查起来血压160多少，忘记160多少的，所以医生就给他了血压药。接下来回家的时候，他想说又不舒服，不然我再找第二个医生安心好了。他又再去了另一个医生，但是因为老人家不会跟医生讲他去看了什么科，对，所以呢。他就说：“你看什么没啊，都没看。”他又再拿了一份血压药，老人家不知道2份一起吃，他2份一起吃后来好危险哦。对，后来是因为低血压昏倒。那因为这个是真的比较可惜的状态，是因为他后来是脑出血，就变成要住家务病房住非常久。所以我还是觉得说，我们虽然抱怨归抱怨了哈，但是孝顺父母或孝顺这个公婆，我觉得也是我们必须要尽的责任。对，就是说讲了这么多，虽然说有时候我们抱怨一下老公，抱怨一下小孩。但是其实我们身为这个一家的妈妈或女主人，其实最重要就是全家健康，我们就很开心，对不对？那我们自己的健康也要爱护。不过刚刚素菲讲那么多，其实我发现你对于家人健康是最在意的嘛。对，那像我们全家调理身体健康其实我蛮推荐这一款6+1的益生菌。那它这方面我其实下了蛮多功夫跟研究的。那这一款6+1的益生菌。它本身有专利菌，那专利菌它是耐高温、耐胆盐跟耐胃酸。这是我儿子。哇！
国小6年级，所以他小6毕业是155公分，是。他现在是几岁？15岁。他现在是15岁，2年长了20公分啊，23公分。对，然后现在出去真的，人家还以为他是高中生。你说是益生菌的话，其实吃蔬菜水果是很重要。对，它是不是益生菌的食物啊？对，是。那要泡水吗？直接放水用，它可以直接吃就可以化在口中了。那它的味道是甜甜的，多多的口味。这个益生菌它可以加在果汁啊、牛奶或是优格、冰淇淋，所以小朋友也会很喜欢。所以它可以加在冰的里面，可以。那可以加在热的里面吗？就是它可以耐高温70度以上100%。这么多，虽然说有时候我们抱怨一下老公，抱怨一下小孩，但是其实我们身为这个一家的妈妈或女主人，其实最重要就是全家健康，我们就很开心，对不对？那我们自己的健康也要爱护。不过刚刚苏菲讲那么多，其实我发现你对于家人健康是最在意的嘛？对，那像我们全家调理身体健康啊，其实我蛮推荐这一款6+1的益生菌。那它这方面我其实下了蛮多功夫跟研究的。那这一款6+1的益生菌，它本身有专利菌，那专利菌它是耐高温、耐胆盐跟耐胃酸。那一般市售上的益生菌的话，它其实是不耐高温的，对，那也不耐胃酸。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它有多种菌株多元化，都有帮助到我们每一个人身体上所需求的一个条件。那在肠胃道，因为我们知道肠道好人不老，那在肠道的保健方面，它是可以帮助我们很多的一个效果，那也可以减少像我们现在大肠癌罹患的几率会降低。因为大肠癌现在是台湾癌症发生的第1名嘛，对不对？哈，所以就说你肠道真的是要健康不容易，因为肠子好长哈。陈医师，肠子是不是听说可以绕个那个什么网球场绕几圈？其实你可以想象到益生菌这个东西，它的作用是什么？就是其实我们从出生开始后，我们的身体自己就会有一些所谓的好菌，跟所谓的坏菌，它会住在你的肠胃道。当你坏菌比较多的时候，好菌比较不多，肠胃就比较不健康。那所以其实随着我们现在饮食油炸的哈，或者我们吃的东西压力哈，其实你会发现，尤其我们最近以来的门诊，所谓肠躁症的病人，他年龄层一直越来越低。我有个10几岁刚当完兵的小朋友，他就很严重的肠躁症，是完全没有办法出门，因为整个一紧张，想一件事情一紧张就得去拉肚子或什么的。那我们可以想到说，益生菌它的作用是什么？就是在假设我们压力大，或者是我们的饮食不健康的时候，我们好菌从原本在出生的时候，我们养的好菌渐渐的在消失，反而是让坏菌渐渐的独大。那这时候你让它住进比较好的菌种的时候，因为好菌种会跟坏菌种攻击竞争它的环境嘛，所以渐渐的产生一个平衡，让人肠胃道从过去已经有点老化的现象，回到一个正常的状态。不过坊间的益生菌真的很多啦，哈，像苏菲她自己做了很多的研究，哈，那你也有朋友是这个营养达人嘛？对，我就请教我们公司的营养学的博士，是，那他就很推荐这一家的益生菌，那他有一个专利的益生菌，就是我刚刚所讲到，它耐高温、耐胃酸、耐胆盐，那其他还有另外6种的好菌哈。那其实说实在，我们像做妈妈的，我们也记不了那么多它是什么菌。对呀，真的。那只要这个产品它是效果好的话，我们都很推荐，甚至就是分享给我们周遭的人。那像它这个一小包哈，它这样子就有一个20亿的精兵。对。那一般外面市售上其实他们没有办法自己产生孢子，那没有办法其实产生那个保护力。那在我们吃下去的好菌，那是不是有没有真的到达我们的肠胃道？不知道。对，那这一家的益生菌的话，它有做很多的检测，那包括它在胃酸呢，在 pH2 的环境之下，还有在胆盐还有高温的部分，它都有做一个实证，然后做一个检测，它都有达到存活率有100%。哦，那真的是很厉害耶！因为很多就是真的碰到了胃酸，因为胃酸实在太酸了，它就兵败如山倒。而且有一些益生菌是要冰箱。对，那它不用，因为它你看它可以在高温70度以上哈，它还是有一个很稳定的，所以它不用冰箱，然后不像一般的益生菌在40度左右就没办法了。那另外还有一个，它还有添加了维生素 A、C、E 加锌，还有银耳多糖体。
哇，这是在一般市面上是没有的。那可以让我们对一些眼睛呐，还有一些皮肤方面的多做的一些保护。那是我们全家人都有需要的一些元素存在，很适合一家人食用。哦，所以你这个跟我们分享的6+1益生菌，它其实就是涵盖的范围，从小孩子到我们到长辈，其实都还蛮适合的。对，而且它算是一个复方嘛，对不对？因为它加了 ACE。是银耳多糖类，锌好对男人蛮重要的，对，补充体力，拟人也很重要啊，拟人对那个锌的摄取也是很需要的。那菌种多到底有什么好处啊？菌种多的好处，其实我们现在发现说益生菌在补充，很多人病人都还问我们说，益生菌到底哪一个牌子好？对呀，我们重点就是说你不要单一个菌种，其实这是真的。真的为什么不要单一菌种？不要单一菌种，因为你可以想象到比如说我把一个浣熊移植到我们台湾来，台湾是不是没有物竞天择的概念？所以这个浣熊就会不停的生长，不停的生长，在最后就会变成它一党独大。所以其实呢，益生菌就算是你在补充的时候，你一定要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是，最好它的菌种是混几种一起吃进去，因为这几种一起住进去，尽管它一个大了，另一个会来让它们是平衡的，就不会让你的肠胃道只有单一菌种。就算它是好菌，其实我们也不太建议。所以其实多菌种的概念是说，你让它几种在这个环境里头是达到平衡，是会比一个菌种变得生长很旺盛来得更好。原来是这样子啊！因为现在益生菌它真的是推陈出新哦，而且生物科技的技术越来越好。是好，那我们其实看了一想说，到底哪一种好，哪一种好哦？所以原来菌种多其实蛮好的，对，或者要各种菌种。对。其实我也想要分享一下有一些实际的案例哈，像我们现在妇女最担心的就是下半身的肥胖，尤其是我们生过小孩的代谢又变不好，然后皮肤也会变差，真的会影响到我们的心情。那常常就会有一些像便秘的状况啊，那些困扰着我们。那像吃这个益生菌啊，其实对我们来讲是蛮好的一个帮助。它不仅可以帮助我们的皮肤啦，还有一些过敏的方面啊，可以改善。那像台湾现在像过敏的状况，人口其实非常的多。对，那像我儿子本身就是一个严重的过敏儿。对，那刚开始学习力注意力都不集中。那我就经过朋友的介绍，慢慢的让他吃益生菌以后，那就改善他的一些吸收力的效果，还有他之前肠燥症的问题。所以我要分享一下，像我之前这是我儿子。哇，对，他在国小6年级的时候，所以他小6毕业是155公分。是，他现在是几岁？15岁。他现在是15岁，2年长了20公分啊，23公分。对，然后现在出去真的，人家还以为他是高中生。哇，对，这是他改善过敏源以后，还有他肠燥症啊。那因为我刚刚讲的就是说，他也是蛮喜欢吃肉的，饮食不均衡。那改善了他这些，也用益生菌来辅助他的一些健康的管理。其实真的那个吃这个益生菌真的是有全方位的保养。因为呢，你看中医里面就讲嘛，肺以大肠相表里，它呈现出来是在皮肤。那跟大肠相表里，就是你的肺脏好的话，你自然过敏没有了，皮肤也变好了，肠道也健康了，所以它整个的一个都兼顾到。我现在知道了，当我老了煮不动饭的时候，我就可以减少一半的菜，另外一半呢就用这个来作为平衡，真的没错。所以全家人的一个肠道就会比较好。是，对啊，因为像现代人生活习惯也差，那都是外食居多，很多。对，那像便秘的问题啦，口臭的问题啦，其实也是都困扰着我们。那像我们这些当妈妈的，都是要去顾到全家人的一些饮食上的均衡。那像我老公也是，那工作上的关系，所以我常常把他准备一个益生菌放在他的包包，对，让他食用，那能够改善他的一些身体状况。是因为我们帮老公带水果，他不一定会吃哦。对，益生菌我发现现在的口感越做越好，这样方便啊。我们来吃看看，那这样，因为刚刚这个我们就把它吃下去了，这个然后好吧，这一小包它不用冰箱，所以出国也可以带嘛，对不对？是可以啊，放包包。要泡水哦，它要泡水吗？直接放不用，它可以直接吃就可以化在口中了。那它的味道是甜甜的，多的口味，香香的，是香香的。那一包
是2.5公克，一天吃1包就好了吗？一天的话建议是早晚各1包。哦，对，好，所以刚刚提到说这个6+1的益生菌，温度耐受度可以到70度。那一般有很多的益生菌是建议放冰箱，但它不用冰存的话，它的活性还是够的吗？很够很足，因为他们家的专利益生菌哈，它就是耐高温、耐胃酸跟耐胆益生菌。是。那我们要买益生菌也要知道哦，就说如果这个益生菌是要放冰箱的话，你可能就要乖乖放冰箱哦，是啊，对不对？是没错，就是你还是要看它上面标志上，不然它活性就会你等于吃了等于白吃了嘛，对不对？就白就吃了嘛。OK， 我觉得这是方便。那为什么就像老师把益生菌加在果汁里啊？因为可以吗？这个益生菌它可以加在果汁啊、牛奶或是优格、冰淇淋，所以小朋友也会很喜欢。所以它可以加在冰的里面，可以。那可以加在热的里面吗？可以。我刚刚有讲到它的专利益生菌就是它不能加在火锅里，火锅那就不行，滚沸的那一种，对，温热的是 OK 的。其实它可以耐高温70度以上，100%。哦，对，它的存活性很高。它这个放在蔬果里哈，我突然想到，其实，在吃益生菌的现在人越来越多哈。你除了吃益生菌以外，其实吃蔬菜水果是很重要。对，为什么呢？因为蔬菜水果里头其实含有膳食纤维，它是一种益菌生。是什么意思？所以我刚刚才第一个就加在它是不是益生菌的食物啊？是。好，所以你其实，在吃的益生菌，如果有些人吃了，他说没有效，可是你看他吃的食物还是大鱼大肉，是变成你益生菌好不容易住进去了，马上就被消灭了。给他食物，对，所以其实我是建议这两个综合，从食物上，所以蔬菜水果要吃，对，然后益生菌要吃，选对好的品牌，然后选对好的菌种，而且刚才医生也提醒我们说，菌种多样的话，其实是对身体是更好的。哦，好，那我们妈妈也要记得吃啊，对不对？叫老公吃，叫小孩吃，我们自己都不吃，一家人都可以吃啊，对，家里嘛，这是非常适合一家人的吃，是好，所以全家没有我们。应该也是可以啊，不要这么依赖我们，好不好？因为我们也是想要好好的自己开开心心的，有没有？不要那么累的过生活。而且小孩大了，我们要找回我们窈窕的曲线。对，好，很多的妈妈爱家人，都忘了爱自己。对，一定要好好的爱自己，然后让自己睡得着，肠道菌相好，好，要运动，这个是很重要的啦。非常谢谢今天4位来宾来跟我们分享哦，也祝福大家真的是健康平安是最重要的啦哈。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